播放音效，喵，直到结束。我们可以在画面左边的模块区找到声音模块，并且找到积木区的第一个积木。这个积木是用来播放音效的，在下拉选单中，可以选择想播放的音效，也可以从声音库中选择想播放的音效，并且这个积木会在音效播放完毕才进行下一个积木。举例来说，将积木放进积木串，按下小绿旗，就会听到有音效发出来了哦。